最后一个。有一起笑才好玩。我笑不来，我笑的不然能，我笑的眼泪都下来了。哎，一大早就伸手要钱，太不像话了。那你是不是我好大哥啊？那还用问吗？所以说呢，这不仅仅是天经地义的事吗？哎，你今天混在那干什么？你先打啊！对。不知道哪混蛋拿着东西打我？哎，我也不说这个混蛋放个玩意在我的被子里边。还没说，这个混蛋，那个老公是我特意放进你的被子。6块钱呢，一样的，撕了。它是只吸气不呼气的打出去，然后一下子全部呼出来，你看。10口，这是10口。吸一口。乖乖，他这样子不行啊。看他以为要这个。他是肯定肯定是心脏不好。乖，你看，你看，这跟心脏有关，这跟肺里跟气管。不知道，他可能气管有问题。这样对心脏不好。对。这种人病，看一下。出来就舒服了。对。